猪皮卷。好烫！这个煮的时间短了，可能太筋道了，不好咬。鸡排啊，这个鸡排发12个。一个是80克。
鸡排，看着。哎呀，2两增鸡，先来一个鸡腿。哇，来个大鸡腿。那我试到了麻辣烫，姐妹们，
黏糊的，今天煮的是黏糊的，搁我这小锅煮的，直接锅里煮，锅里就可以吃，嘎嘎香。这是套餐里带的海带豆皮，然后我自己放的丸子，上面我撒点蒜，你们家里有蒜一定要撒点蒜，蒜是灵魂，放蒜老好吃了。一定别忘放蒜。咱家这个辣椒油特别辣，你们自己酌情放。每个视频都得告诉你们，我怕你们不知道，醋也特别酸。收完货的话，我主页智能视频有教程，你们可以按我教程煮，嘎嘎香。丸子，搁这个锅煮就是直接用小锅吃，但是它特别烫，不像搁大勺煮，到时候你往碗里盛，它没那么烫，这个特别烫。咱这麻辣烫量特别大，你们就如果说不是没有特别想吃的配菜那种，就不用往里放，因为你放了配菜几乎就吃不了了。带这些就够用，你要加点配菜，2个人吃完全没问题。山楂汁儿，搁小锅煮出来的，就这种特别黏糊的，看每个面条上都裹满酱汁。最近迷上这么煮了。这是黑虎虾，这是白虾。吃个片皮烤鸭。哎呦，天太冷了，都凉了吧这。哎呦我天哪！蘸上这个酱，搞点这个小葱，这样子吧。